Hello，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阿文国。今天要来为大家介绍的这一首歌很特别，叫做《欧洲嘅海》。好，是由大邦尼乐团、大邦乐团的刘荣昌老师作词作曲的。刘阿聪啊，刘荣昌。那他这个先讲他的乐团名词，大邦是什么意思？大邦就是幸好、感谢，或者是分一杯羹的意思。好，其实比较常用的是大邦你，幸好有你啊，感谢有你的协助啊，大邦你，大邦你乐团。好，那来再讲这个欧洲给海这个歌曲名字的意思。欧洲是什么意思呢？欧洲就是肮脏的意思。欧洲海就是鞋子，欧洲给海。欧洲给海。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听这一首抒情的客家歌。欧洲嘅海，千九莫言作来。欧洲给海就是肮脏的鞋子，清久就很久很久了，梦影作来就是梦影就是没有人穿来了啊。行到新嘅时代，行都新嘅时代就是走到新的时代了。行都新嘅时代，行就是走的意思。欧洲嘅海点亲嘅边国带，欧洲嘅海点清嘅别国带，点清就是恬静安静的意思。给好是那个介系词的别国就墙壁的角落，别国墙壁角落的底下，别国带。上头免去头摆。这边比较特别了上头长长的意思。上头免起头摆，免是什么意思呢？免就是想起、思念起，叫免想起来免想起头摆，免起头摆头摆就是从前、以前的意思。头摆中年行过天顺路。头摆以前头摆中年行过田顺路。那这边因为字幕打作等做就是其实应该是讲作等，就是穿着的意思，穿着这双肮脏的鞋子行过田顺路，走过田埂路田顺就田的边边的，田的嘴唇就田边的意思，田边的路。好，那这边的作这个刘荣昌老师呢，他都唱成作 nan 那经过阿文哥到处去查资料跟问了之后，我们发现可能这个发音也许是他是屏东的客家口音也许是他们家族特殊的发音比较不一样，所以现在是什么客家歌要用特殊的就应该是说我们为什么要来解释客家歌客委会来推客家语的字典，就是希望说不要再让我们的客家话因为地区时间的分隔越来越多的不同这样子。头摆中年开过太峡谷。头摆以前作等开沟太沙谷，开就是扛就是开就是扛过太沙谷。太沙谷就大石头，就是说他可能用扁担挑过大石头开担嘛。头摆无人记得嘅头摆。头摆无人记得嘅头摆，没有人知道的从前，这个意思。一步一步，天
一步一步，一步一步，进行进出，越走越臭啊！那个鞋子越脏，越来越脏，越来越臭了。山那高，那冲，山那可以的。哦，这边是老三哥翻过来的，山歌唔冲，嗓唔开。三哥呢，你不去唱啊，你声音就不会开哦。山歌唔冲，嗓唔开。冒险了负重啊，无奈嘅海。冒险就是不要嫌，负冲好就是负重，无奶就是污泥哈，肮脏有泥巴的海，不要去嫌那个曾经负过重有肮脏泥巴的鞋子哦。哎呀路，那行，山那流退。啊，这句话也是老三歌里面出来的。太路唔行，上流台啊，大路你不去走啊，不常去走，那个它就会长青苔了，上流台。客家话讲青苔叫流台啊。唔知几时有心人来哈，这边应该这样唱子，唔知几时就是不知道何时几时，不知何时有心人啊，就是有心人啊，这要连在一起这样才听得懂。有心人来哈啊，如果我不看字幕的话，你们就会听成有心人，有可能是有心的人来了，不是这个意思，是心脏的心，有心人来啊，有心人来。这个版本是刘荣昌老师自己原唱的啊，这个现场演出的，他的调子就是这样慢慢的啊，当然也有人翻唱的哦，女生唱的其实就是他编曲比较轻快一点点啊。那一般就是大家注意一下，他这首歌是4线腔。然后只有在那个作在那个地方要唱成作内。头摆作内行过天顺路。头摆作内开过太沙谷。头摆作内开过太沙谷。头摆。头摆头摆，无人记得嘅头摆。一步一步，进行进出。山啊高唔冲，山啊唔开。冒险了负重啊，无奈嘅海。冒险了负重啊，无奈嘅海。太呀路，那行有山啊流退呢。
太呀路啊，唔行山啊流台。唔知了几时那有心饮落唔知了几时啊，有心人来。什么？以上就是欧洲给海，介绍给大家希望大家会喜欢。陈梦颖，安之 Z，好，拜拜。